可做的食疗方法：一、选择纯白的萝卜，不要那些青萝卜。二、将萝卜切成片或者切成块都行，只要记住不要去皮就可以了。三、用铁锅放入冷水，水开后放入切好的萝卜，注意不要把水放得太多，一般要放4碗水左右，最后煮至1碗。四、煮的时候什么都不用放，就用白水煮就可以。五、煮好以后过滤喝汤。